我告诉你啊，以后你要是想吃干丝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做出来口感滑嫩，越吃越想吃。做凉拌干丝，你一定要注意几个细节，在焯水的时候加少许食用碱，这样烫出来的干丝口感吃上去才会更加的滑嫩好吃。烫个20秒捞出，用200开过凉。重点来了，做凉拌菜一定要挤干水分，这样才会更加的入味。加蒜末、香菜段、盐鸡精、生抽、陈醋、香油、15粒花生米，抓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凉拌干丝好吃不腻，吃多了也不长肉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赶紧收藏试做吧。这是非常好的早餐，对胃特别好。香葱鸡蛋饼啊，真的是。这葱好香，好香，好好吃。免费教学。对，蘑菇的香都免费香了。哇，香味出来了。哎呀，这个葱太香了。爱吃的菜要吃到腻，给你剥虾的人要一直在一起。所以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酸甜柠檬虾，没有男朋友可能是因为你不爱吃虾咯。把柠檬切块，锅里一层薄油，下大虾来勺盐，白糖可以多放一点，除了可以提鲜，还可以让酱汁变得更浓稠，继续翻炒，包裹在虾上就可以了。酸甜可口，超解馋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你可以没来过江西，但你一定要试试这个东北酱大骨，做法简单，软烂入味，酱香浓郁。15两斤的猪大骨冷水下锅，加点料酒，煮出血沫，捞出清洗干净，重新放入锅里，放葱姜干辣椒，然后加入一包这个大棒骨酱汁，还倒入半瓶马上就要过期的啤酒和没过骨头的清水，后盖小火炖1个小时，哇，真的是太香了，赶紧去做吧。突然发现好久没做虾了，今天又是虾的新吃法。剥好壳的大虾对半切开，记得加一点淀粉，这样才会有酥脆的口感。用黄油来炸大蒜真的是太香了。把虾劈叉，然后摆上去，煎着煎着全部都会卷起来，比较爱吃辣的就撒点干辣椒。天气一热就想喝乐可可，但是外面的都太甜太腻了。今天来做一个不那么甜但是也特别好喝的，放上几块棉花糖。老规矩，先给你们吃一口。卷起来大虾吃起来口感更丰富，表面还有炸到香酥的蒜末，快去试试吧。肥牛包的汁你们肯定没吃过，味道真的是绝绝子。炒过水的肥牛和洋葱一起剁碎，调料放在屏幕上了，关键就是这颗鸡蛋，让牛肉更多汁嫩滑。用饺子皮把肥牛包起来，放上平底锅，底部煎到焦黄之后再放面，加一点水，盖上盖子先焖着。选你自己喜欢的水果，切丁切片，酸奶加入冰淇淋粉，搅打至顺滑，没有颗粒感。铺上油纸，倒入模具，摆上水果丁、水果片，冷冻凝固后切成适合的大小。这样做出来冰淇淋一点冰渣都没有，是不是特别像小笼包？因为加了鸡蛋，所以肥牛变得非常的多汁，大小也刚刚好，一口一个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最近是不是天气热不舒服，有没有胃口呢？把萝卜先挖空，银耳记得要提前泡发，再加入雪梨丝、冰糖、枸杞，放进锅里先蒸着，给你们来到不一样的一面。用培根的油把口菇炒香，然后再放入一块黄油。关键来了，注意看，广和腐乳，我还记得小时候经常吃，味道还是那样的浓郁醇香。两块腐乳过筛碾碎，再倒进锅里，意面也煮得差不多了，盖上盖子，再焖4分钟。加入广和腐乳的意面，熟悉的滋味中又融合了意想不到的惊喜，满满的腐乳酱，口感更加丝滑香浓开胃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昨晚的年夜饭你们吃了什么呀？逢年过节当然要吃盆菜啦，一大家子人围着一锅菜才有团圆的味道嘛。鸡爪炖出胶质，姜片料酒去腥，做大菜还是要用老板紫燕大火燃气灶，比较有烟火气，316不锈钢加上全表面陶瓷喷漆，耐用也好清洁，
爽选紫燕热得更快，火力更猛。开火的瞬间，老板双枪大吸力油烟机，82352S 也联动启动啦。双枪双吸，一秒控烟，满路的春节厨房去油腻神器。捞出汤汁，加入今晚的主角们，简单调味，搅拌至浓稠收汁，一层一层的码好，淋上鲜掉眉毛的汤汁。福建盆菜家庭版佛跳墙就做好了，每一口下去都是鲜味的大集合，果然吃上了盆菜才有年味啊。你们家乡的盆菜是什么呢？过年摆在桌上的零食糖果不要再去超市买了，先准备一点大颗的棉花糖，空隙要留大一点，要不膨胀起来会粘在一起。准备一点喜欢的果干和饼干，趁热放上去，用力的按一下，记得要再烤一次哦，这样才会变得脆脆的。第二个甜点特别适合兔头小宝贝，简单的和和匀到完全湿润的状态，家里没有模具的用纸杯剪个圈出来也可以。这样的小零食可比去超市买有心意多了，尤其是过年回来小朋友的肯定会特别的喜欢，简单的打包一下还可以当过年的伴手礼哦。我觉得世上原本没有圣诞老人，所有的惊喜和礼物都来自那个爱你的人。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圣诞大餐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在腌制的时候来做一个蔬菜条沙拉，现在来做超好吃的蘸料，洋葱切末，鸡蛋捣碎，最关键的就是丘比沙拉酱，今天用的是味道浓郁醇厚的蛋黄口味，特殊的树脂屏蔽，双瓶口设计，粗细随心调，加入30克的丘比沙拉酱，一点柠檬汁，黑胡椒，还有黄芥末酱。沙拉完成啦，鸡腿也腌制的差不多了，腌制好的鸡腿裹上面糊，油温8成热，下锅小火炸15分钟，挤上丘比沙拉酱增加风味，画线更有趣，撒上青木彩椒来装饰，外脆里嫩会包汁的手枪腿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我告诉你啊，下次你们要是买西葫芦就像我这样做，它是真的比肉还好吃。先把西葫芦一分为四，去掉囊再切成长条，加88粒盐腌制20分钟，杀出水分，再倒入清水洗去咸味蒜干水分，热锅凉油放5花肉炒至变色，再放入葱蒜小米辣，一包调制好的鱼香酱汁，它还可以做鱼香肉丝、鱼香茄子，倒入腌好的西葫芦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，这样做的鱼香西葫芦全家人抢着吃。